就唱这个诗歌，你很难想象那个背景是在那样一个情况下写出来的。好，那也就是说，基督徒的生活是非常奥秘的一件事。这个基督徒因着里面有主，这个他来面对许多外面的事物的时候，他的反应会非常非常与众不同啊。好，那上次我们说到这个第2节哈，他说这个我的人生原被罪所害。对不起，你们能不能把那个拉起来，让我可以看得到时间？对，还不另外一边，我们常常担心时间过后。好，这里说到心情痛苦无和谐，记得吗？上次我们说到这个无和谐这个词，那这些都是非常认识主、有内在经历的人，他们写得出这些，对不对？这个最大的痛苦，我再说，就是里面的那种冲突、不和谐，对不对？这个，那我们里面曾经有的那个不和谐，这个最大的不和谐是什么？就是这个我们里面常常有一种彼此这个2个律的相冲撞，这个罪的律，还有这个生命之灵的律差。好，但是感谢主，这个主啊，在我们的里面释放我们。然后第3节他就说：“我今享受他恩与他爱。”这个李弟兄在那里解释过，就是这个恩典和爱到底有什么不一样？他说：“恩是爱的表现，爱是恩的源头，对不对？我爱你，我就会给你一些好的东西，对不对？给你这个好的东西叫做恩典，但是给你是因为我爱你，对不对？这个许多的时候，我们享受这些从主而来，因着他爱所给我们的好的东西，比方生命啊、供应啊、喜乐等等、祝福等等，我们就忘了去接触这个源头。我们享受恩，没有摸着爱的源头，你这个基督徒就很可怜。”对不对？但是一个孩子慢慢成长，他在那里享受父母所有所给他一切的恩典，他就长大之后，他越来越长越，他这个慢慢成熟他就知道所有这些他所享受到的这些恩典，都是因着父母爱的原因。换句话就是说，他就摸着那个爱的源头对不对？他就认识父母是怎样的一位父母。你看，这就是小孩子慢慢长大。他如果只是在恩里面，他会起起伏伏、摇摇摆摆。有好东西的时候，他就觉得太好了，父母爱他；似乎不是很好的东西的时候，他马上翻脸。是不是很多这样的基督徒？大家是打死不承认呢，还是装傻不知道呢？可能连我们也一样因为我上次不是说，基督徒骂起神来，我跟你讲，等到骂起神来的时候，那个口不择言跟没有神人差不多。那为什么会这样？就是他会享受恩，但是却不会循着这个恩回到源头，摸着爱，摸着那个活的人味，对不对？你看以色列人在旷野40年之久，天天看神迹，天天背叛神。对。那怎么会世界上有这样一般人呢？没有，我们就是他们，他们就是我们。那我就是讲，天天看神，那个玛纳天天从天上降下来，养活几百万人呢。对不对？那不是太稀奇的一件事。到今天科学也不能解释什么叫玛纳，对不对嘛？那是什么东西？自然界没有见过这个东西，科学也不能解释。但是呢，就是靠这么一个细小微小的东西，天天又不是又像霜又像什么，无声无息的降下来，就养活整个几百万的人，40年内，神迹够大了。但是呢，我告诉你，他翻脸跟翻书一样。我想不是跟翻书，翻脸跟扇扇子一样，比翻书还快。转脸就不认识，对不对？骂神羞这诽谤摩西有什么？为什么？就是因为他们一直在享受恩典，却不懂得追溯这恩典的源头。所以你不要小看这首诗歌。他说：“我今享受他恩，然后呢与他爱，对不对？然后呢安息在他胸怀间。什么叫他这里是有境界的，对不对？你享受恩，这是最外层的，然后就摸着他的爱，这是往深一层，对不对？因着摸着他的爱，就是他这个人，你就跟他这个人位直接接触，结果呢，就安息在他的胸怀间。这是什么意思呢？雅各那里讲说，我们享受主的爱到一个地步他就说我们这个苏拉米就是这个家伙，在良人这个怀中怎么讲？他说他的左手在我头以下，他的右手将我抱住。你看，我如果这个有一个人。我的左手在他的头底下，我右手将他抱住，意思就是他在我的怀里，
你能想得出那个姿势吗？对不对？那是人与人之间最亲密的一种的这个拥抱，对不对？那好，换句话就是说，这个写诗的人他享受恩，然后呢，他懂得追溯到爱的源头，他就跟这位施爱的主自己那个人位有一个最活泼、最紧密的连接了。好，下面这个一句就都是非常宝贵。结果呢，就时常见他笑脸向我开。弟兄姊妹，你想想看，假如你手中抱着一个人，手中抱着一个人是这样抱，就是你的左手在他头底下，右手将他抱住。那这样一个人躺在你的怀中，他是不是除了你的脸之外，他再也看不到别人？对，同时的呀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你们能不能想象那幅图啊？阿妹，能不能想象那幅图？可以的，阿妹。这个假如有一个人把你这样抱住，他的左手在你头底下，他的右手将你抱住，那就是说你再也没有办法看别的方向。阿妹。对，你这个人只能看他的脸了，对不对？你就知道这里他跟这个主之间的关系亲密到什么地步。难怪火烧，难怪家破人亡，好像不能说不会摸索了，他有伤痛，但是他很快速的把这个人调整到与主最对的那个角度去，好像这些东西在他身上就很容易从他身上那个退去，对不对？所以他说时常见他笑脸向我开。弟兄姊妹，你要怎么能时常的见主的笑脸呢？你要保守自己与主之间有一个最好的姿态，也有一个最好的角度，最正确的角度，清楚吗？好，这样一个姿态和角度，就叫你能够突破穿透一切这个主之外的人事物、是非对错、环境好坏，而一直单单的来看主的笑脸。好，这个时常见他笑脸向我开，因此欢乐又颂赞。所以弟兄姊妹，这个人他的喜乐不是这个精神神经错乱。这个尼弟兄曾经讲说，有的人遇到患难还在那个哈利路亚大声赞美主，这种人他听了以后他觉得心寒，表示这个人其实不正常，对吧？有的时候可能是外面竭力的做一个样子，有的时候觉得这个人好像不大是一个在一个正常情人。但是有的人他遇到患难的时候，他也流泪，他也叹息。但是呢，当他流泪叹息的时候，他能说：“主，我感谢你。”你想，尼弟兄在关监狱的时候，他说：“我仍然维持心中的喜乐。”他说：“哈利路亚，赞美主！哇，我在监狱太喜乐。”那就表示这个人有问题，对不对？所以尼弟兄，我相信他在监狱中的时候，他不一定外面哈哈大笑或者什么，但是他的里面有一个源头是不能切断的，就是主的笑脸向他行行放，他就靠这个维持他心中的喜乐。